这两天拢有地震，加上咱即马伫低压带。雨水嘛有较高，所以嘛要提醒乡亲，即几日要挖进山区就要细致。咱来关心今仔日的天气，先来看今年第7号的风台安比，即马已经增强做中度的风台，要挖进日本的关东，对咱台湾是无啥影响。要毋过若是有准备要去日本的乡亲，就要细致。咱来看分图。咱今仔日是透西南风，伫中南部抑个外岛不时拢有短暂阵雨，也是雷公雨。尤其伫南部雨会落较明显，有可能有局部大雨。若北部过昼了后，各地头嘛有局部短暂雷阵雨。中部以北其他的山区嘛有可能会落大雨，也是大水雨。有的所在雨会可能落到暗时。今仔日的温度伫各地高温大约是29度至33度。要毋过，若是无落雨的时，同款会感觉较热、较热。也若伫中南部，因为落雨的时间会较长，所以中南部的高温会阁小可较降一寡。